来到丁小雨的频道，跟着小雨去旅行。感觉有点重。耶！我们从潮州车站出发，现在搭乘计程车、接驳车要去一个地方，等一下跟大家介绍这次的行程。有客运可以抵达。嗨，我是丁小雨，现在来到了屏东潮州的林后40平地森林，很酷哦！我第一次来，这次要参加2天1夜的林学校体验营，行程很充实。这次的影片就跟大家来分享。听说等一下要开学典礼耶，好紧张，好久没有上学哦。会上班好。好。我们是森林志工团队，我们这一次呢推出叫做快乐天堂。我会爱惜林后40的一草一木和动物。老师说的笑话，我一定会用力大笑。要求我们做的工作绝对无条件达成，不怕苦，不怕难。林后40，我爱林学校。林耀辉草场 ，local 的人会讲草场，如果讲青草场，人家就知道是外地来的。吃饱饭，我们要去参观了。为了要落实林学校的精神，用餐的时候要把吃光，餐具都要用环保餐具。有2座铁塔是彩色的，彩绘也不一样，算是台湾独有的特色。如果有其他的地方后续有的话，那就再说啦。我现在所在的这个位置是行政大楼的上方，它有设置了一个步道是可以走的哦，是绿建筑。而且像我手指的那个方向，其实是可以看到南台湾的圣山，也就是大武，也可以说是北大武山。小雨之前有带大家去爬的那座山。平地森林呢，在台湾总共有3处，有一处是小雨之前有分享的花莲大农大富，再来就是嘉义鳌谷，第3个呢就是在这里屏东潮州的林后40平地森林园区，可以来拍照哦，生态超级丰富，好多白鹭鸶啊，这个池子很美耶，超多鱼的，这里超多，它原本其实是污水。哇，好美的绿色隧道哦，好漂亮哦！这一次2天1夜的行程，它集结了4个很有特色的体验活动，我自己也蛮期待这2天1夜会发生什么样的事情。我看到农夫的脸了，这里很可爱。讲一下为什么这里叫做林后40，可以追溯到100年前日治时期啦。以前呢，这里是甘蔗田，林后跟40分别是2个农场，林后农场跟40农场取名字呢是用这2个农场名字把它加在一起，才会叫做林后40哦。舒服的，每一条都是绿色隧道。这个地方就是二峰镇，这里的伏流水资源是非常重要的资产哦。在这里可以看得到一个很特别的梯形的堰体，大家有机会也可以来看一下。在上课，大概它只能活2个月的时间。我们期待可以看一个良好的栖地。上完课了，了解到独角仙的生活栖地，还有它的一些成长史。我们现在就要制造它的生活环境。工作假期先工作才有假期。工作最重要的要什么？工具。哦，哎呦，很有感觉，厉害哦！小斧头？不是，那是什么？那叫小丁。小丁。哦，小丁，小丁，丁小雨，小丁。它功用就是松土。哦，松土。松土有没有？哦。或者是它尖尖的地方可以刮石头，把石头挑下来。OK。如果需要搬石头，放在这边，这样抬起来，是不是比较省力？这个就是网袋的功用。把一些不乖的人装起来，拿去卖掉。没有啦，开玩笑的。它叫鹤嘴锄。这样把它挑起来。它这个工具叫十字镐。安全最重要哈。
我想要去工作了，我的路可。离学校站！校长、主任、各位同学，我们先到这边来哈。独角仙的大颚，它会把它咬破，咬破以后就来吸这个汁液。这就是光蜡树哦，这都是独角仙曾经吃过的痕迹。这个特别长，这里都是纵向的，去结这个枯枝。我们的工作内容啊，现在要去捡枯枝。我们现在就要去寻找。这个很利哦，要小心哦。我先试弄一下。那么小不用了，那个小有个方法，来，我教你，用折的呀。天哪，那么小不用记。被观众笑，被发现了，是不用用那么辛苦啦。不到3分钟，我们捡了这些，继续工作。我找到一个还蛮巨大的。第一车，上面有一个圆圆的，谁造成的呢？是谁造成的？不是我。把它放开啊，它是这样子，这是一种鸟的家，叫五色鸟。五色鸟哦，是五色鸟。那它是台湾特有种。我要来拿这边的枯枝。我刚刚捡的，不要看它这样子哦，其实还蛮重的哎。这个是我们刚刚的成果哎，好有成就感哦。我跟他一样都没参加过这种工作假期，对，换饭吃，我觉得蛮合理的啦。所以刚刚我工作的特别认真，因为我想要等一下很快乐，我想要等一下有吃大餐。我一直以为他长在土里耶。你不知道凤梨这样脏。你是哪里人？台中市西区人。好险不是台北人，因为我是台北人。我们现在要把我们刚刚的原料放进切碎机，变成那种屑碎的样子。好喷射哦，超多。觉得好恐怖的感觉哦。潮州顶长好的甜点，它料超多的。我们用筷子吃甜点呢，还是我第一次用筷子吃。哦咦，好妙哦！哇，训练哦！我昨天啊，才从台中的斯巴达障碍赛回来，好像又在进行障碍赛。我们要搬这个很大的木头。我们在制造鸡母虫的家。哇，我们的成果，做工的人总算结束，要回去休息了，领工资。是晚餐时间，有点芋头籽的颜色嘞。这是花生豆腐、炒板条跟青菜。那因为小雨吃素的话，就是这些菜色哦。我们吃饱了，现在是晚上7点，我们要去出发夜观的行程。我们时间大概1个半小时。我觉得很夸张哎，所以妈就有这种习性，就是有共同的有超过20只，好惊艳哦！地上啊都是他们今天吃的美食的排泄物，很有趣哦。黄斑黄象昆虫的话哈，它的触角是它的鼻子。这个有分成2种，一种是它辐射线的，小智，救急。那头部这边有黄的，这个会是很准备求偶的意思。对，约会了。哎，有亮亮的这个地方就是它的毒液，蚕手是有毒。宇宙树晚上睡觉喽，很可爱。凤格式刺蛙，以前也是保育类的，蛙式就是靠后的这样踢，回腿的时候是收起来，那张腿的时候往后踢的时候，它整个蹼是张开的。我觉得老师超强，让我们多上了一课，而且它旁边那2个很像障眼法的眼睛，有没有？其实那不是，它是鼓膜。它是斑龟，这已经大概中型体型了。我曾经看过大概这么大的，到30几公分的。一般来讲，乌龟的寿命都还蛮长的，而且它这边有一个比较特殊的，它会翘起来，所以它有时候抬头往上看，一个衣领的感觉。翠花旗盘翠是那个一个核蜜，就是在最底部那边，那蛾就会穿进去，萃出来之后，身上就带点花粉，到下一朵的时候就碰到这个红色的，就帮它授粉。18禁哦，自己买。哎，对，尖尖的鼻子，它
它的网比较密，明天来它就不见了，跟鬼猪一样。晚上的时候织网，然后白天的时候你就看不到它，它会像树枝一样隐身起来，让你找不到它。晚上在睡觉的蝴蝶，它睡觉的样子就是这样。是日本油猪，但是有种猪，为什么呢？它是那一种一丝一丝，它不会结网，也不会白天织网，晚上收网。这个为什么是黄斑鬼蛛？腹部的地方有6颗黄色的点。木杜虫，树木的雕刻师啊。白鼠天鹅，很适合配摩斯拉的音乐。最大的鹅在台湾，黄鹅。你看我的手 ，Oh my god， 这是我的手。夜观超好玩的，有种探险的感觉。白天看不到的东西，晚上都看得到。加醋逼啦！好感动哦！安慰了我，都是你小心翼翼，老板娘的爱心。素食版的宵夜。不可能，我会摆盘哦。然后整理一下了。被鸟声唤醒，你们在讲什么话？叽叽喳喳的。树梢有非常多的麻雀。好啦，我已经起床了。哦，好棒哦！早餐。带你们来看一下这里的风景。哇，天气好好哦！等一下要继续上课了。今天的第1堂课是什么呢？瑜伽课。你看，风和日丽的好日子，我们当然要运动舒展一下筋骨啦。听说今天的行程很精彩，反正大家就继续把这影片看完吧。超美的，头顶上的风景是这样的。如果没有躺下来，哪会看得到这样的美景？我想要分享一下我刚刚的感受。有一个 moment 让我觉得很印象深刻，就是老师叫我们体验，就踩在这个大地上做瑜伽。我觉得那个感动很不一样，大家有机会也可以试试看这个练习，跟大自然认识的一个很棒的机会。收拾一下我们的课堂工具之后，要准备进行下一堂课了。那这样的一个茶树，我们是可以来做茶树精油的提炼啊。你们可以闻闻看这个味道，好喜欢哦，好香啊！还有 OK， 还有谁吗？来，真的各位可以取一段叶子哦，你们抽一抽，闻一下这个味道。老板自己种的澳洲茶树。清香哦，这是茶树本尊的味道。嗅觉大考验，你是好鼻塞不？有人知道好鼻塞是什么吗？我当喷，大概只知道3个答案，重点是我写了3个，还未必是对的，其他我完全分不出来。我只对2题耶，好丢脸哦！退学2毛的茶树精油，不要以为这个安慰奖好像很迷你很弱，要1公斤的茶树的叶子才能产出15 cc 的茶树精油，好珍贵哦！我要好好的爱护它，好棒的礼物哦！谢谢老师。今天的天气很好，可以看到大武山云海缭绕的画面。一起去观察整个环境里面你们发现的新奇的东西。各位观众，我们老师刚刚分配我们一个任务，在这一片园区里面去寻找自己觉得有特色或是想要捕捉的东西，把它拍下来。好，那我就带大家去看看咯，算是一个小小的探险吧。可爱的欧熊电塔，欧熊，
这里看到甘蔗哎，因为它以前是甘蔗田，我以为它们都消失了，没想到现场还看得到。湖畔指数，树干上发现了这个超多的，有看到吗？凤梨戴帽子，好好笑哦！昨天还没有戴，因为怕他们晒伤，所以帮他们戴了帽子，好可爱哦！这一条绿色隧道特别不一样哎，这里有水，白鹭鸶就在这边捕食了，可以看得到完整的生态。刚刚那边呢，鱼比较小，到这里鱼越来越大只哎。变形金刚的大黄蜂，大黄蜂就是取材于这个哦，真的啊。大叶桃花心木，这个是柠檬香茅草哦，湿搭的叶子搓一搓闻的话很香哦。你可以看得到很多翠玉白菜上面的蝗虫，哒啦，双双对对。它这个是在来义的山上，然后让大家可以看到这样子的设计，特别在这里有做一个复刻版本。24节气的石头，大家也可以来收集。翻开石头里面有好多秘密。小蜈蚣，蚯蚓在走，就躲进来在这边睡觉，然后它旁边还有红色的毛鹿，砖红厚甲，它的颜色就是这样，家里会很常见其实。红嘴黑背布农族的神木圣来踩水，对，哇，好舒服哦，超凉快的，好舒服哦。在防空洞，就在这里泡脚，可爱耶，超棒的。大叶懒人的果实是它的幼苗。鹅的蛋哦，这个拟态的蜘蛛，典型的超好的。3D 列印的工厂，剩下的废材再生去运用，做出了小小的纪念品，我觉得很有纪念价值，很喜欢呢。它现在是用餐时间了，我们的用餐环境也太美了吧，傻眼！我不敢想象这边用餐哎，超棒超棒的。风餐桌的餐食，这是素食餐，很美。点3下，你想跟土地讲什么都好，可以说谢谢给我们的一切，谢谢我们有好的食材，这样都好。所以现在就可以开始，可以开始。好，谢谢大家，这2天辛苦了。照一下。仔细才能发现他是林学校的校长哦。恭喜你毕业！恭喜丁小雨！这个是我的结业证书，下课。然后准备做结语了哦。这次2天1夜参加林学校，总共有4个。第一个研习课程是0后打造动物好宅工作假期，让自己去体验到说，去采一些枯枝啊，去怎么样打造独角仙的栖地、独角仙的家。再来就是今天早上的芳疗生动瑜伽哦，我觉得在大自然做瑜伽真的是很放松、很疗愈的一件事情，因为你会发现平常可能听不到这种大自然的音乐、鸟在说话，还有昆虫的声音。再来就是生态走读，探索林后新视野，用自己的方式，用自己的观察力去察觉到大自然森林的一草一木，其实很多东西都有很多的可能跟一些有趣的，都可以自己去发掘。这个 Keep Play 风餐桌就是刚刚我们的午餐，好丰盛，好精致。绿色隧道吃这个餐点啊，我真的觉得是一件很浪漫的事情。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，也可以看一下我的资讯栏，或怎么样未来可以参加到林学校的研习活动。那我们就下次见喽！记得要订阅、分享、按赞，拜拜。林学校下课。